哦吼，猪哥搞空调，急搞辣空调。这一家是前几天客户买的新风空调，装不了的，后面到现在才换了机，兜兜转转还是我们过来安装啊！哎呀，漂亮！上次过来看过环境了，这里总共要加8米铜管，客厅、房间全部都要加长铜管才能安装啊，漂亮！又有铜管架，又有高空作业。现在开始穿铜管了。这里是27楼，这个小区的空调位都是在窗户飘窗下面的。你们一天天说讨厌上方的机位，我特别讨厌这个小区下方的机位，知道吧？我感觉某些小区的上方机位比这一个下方机位好装的多了去了。但是这个小区也有个别机位特别好装，哎，漂亮！内机全部挂完了，系上安全带，准备出去安装外机。你们就看一下这个下方的机位好不好装吧，反正我是挺讨厌这种机位的。下面安装外机的过程就不说了，你们慢慢的看吧。时间的悲凉，一副冠冕堂皇，装人莫狗牙。在这人生的道场，谁不想风风光光？却有人只能在回忆里迷茫。考虑到这里的排水管是裸露在外面的，我们用电胶布还有包扎带给它包了2层，防止水管老化的太快啊。要不然外面老化了，这个位置要维修也是有点麻烦了。来来回回，教你。多少少怀念。把这一个百叶打开，人就蹲在空调机位里面，从窗户放外机下来。好，放。哎，蹲在这种机位里面啊，腰又伸不直，腰能伸直吧，又碰到头，哎，难搞。这个机位装2台外机，第1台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放第2台下来。那岁月染白发苍苍，在这人生的道场，看清世间的悲凉，一副冠冕堂皇，装人莫狗牙。在这人生的道场，谁不想风风光光？这2台难装的已经装好了，现在把百叶装回去。好，你帮我拉出去，这里，拉我安全带。不冠冕堂皇，装人莫狗牙。在这人生的道场，谁不想风风光光？却有人只能在回忆里迷茫。怀念最初的模样，无奈人生有太多的荒唐，纷纷扰扰这人生的道场，反反复复为情喝点水先。思量。还有1台很快的，这台。还剩1台是最好装的了，没有之一。而且客户给我们买的猪脚饭呢，本来想吃的放在装的，但是想着这1台那么简单，先把它装了再吃吧。如果每一个楼盘的空调位都像这样子的位置，那多舒服啊！这种位置又好装，又有高空。但是装空调嘛，什么样的环境都需要面对的。世间的悲凉，一副冠冕堂皇，装人莫狗牙。把外墙孔堵一下就完工了。主机特地放在这一边来，因为这一边是床头啊。2房1厅3台挂机，
全部安装完成。哦吼，每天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又多彩。拜拜。